6月19日是父亲节，昨天美国福克斯新闻网借着这个日子刊登了一篇非常有趣的评论文章，称美国目前面临的一系列从社会治安到经济层面的危机都是因为美国社会缺爹。这篇由两名美国共和党政客和一名美国前运动员撰写文章，在其标题中就直奔主题，美国的危机源于缺少父亲。这篇文章的逻辑是，美国很多家庭父亲角色的缺失导致少年儿童在成长中出现了很多身心健康上的问题，这些问题还会在这些少年儿童成人后进一步影响到经济发展和社会治安层面。文章引用美国统计局的数据称，美国有近1850万儿童成长在没有父亲的环境下，称这意味着美国已经成为世界上最缺爹的国家之一。同时文章还称，美国有80%的单亲家庭都是由母亲照看孩子的。随后文章进一步指出，有研究发现85%有行为障碍问题的儿童和青少年来自没有父亲的家庭，有超过70%在接受戒除酒精和毒品治疗的未成年人来自没有父亲的家庭，且比起正常家庭的儿童，来自没有父亲家庭的儿童有5倍的概率更容易陷入贫困，有9倍的概率更容易辍学。这意味着他们在成年后将很难在社会立足，并衍生出更多的社会和经济问题。文章由此宣称，美国面临的诸如犯罪率增加、药物滥用、监狱人满为患以及社会流动性降低和经济发展受限等一系列问题，都能折射出美国人缺少父亲这一问题的影子。不过文章的作者并没有直接抨击男人不负责任、不顾家庭孩子，而是认为如果想解决这个问题，美国各地政府就应该通过一系列帮扶政策，为那些陷入困境的父亲以及他们的孩子提供帮助，并鼓励父母双全的核心家庭。文章还认为，美国人也应该更重视父亲在家庭中的角色，尤其是意识到父亲对于孩子的身心健康发育和应对挫折时的直接作用。